跟他的12个门徒，犹大出卖了耶稣，他们有拣选了马提亚代替他的位置。这12个门徒跟耶稣基督复活，耶稣有40天的生活。这40天跟他在地上那33年半是完全不一样。地上的33年半，他是人子，他又是神子，但是他受到时间跟空间的限制。他出现在加利利，他就不可能出现在耶路撒冷，因为他受到肉身的控制。但是在复活以后的40天，他有很多的神迹，不受到时间跟空间的限制。我们知道，当所有的门徒在马可楼一起祷告的时候，所有门都关起来了。但突然之间看到耶稣基督在他们当中，愿你们平安。那如果他在地上的时间，他应该敲门，有人会去开门。但是那个已经复活的基督，所以他不受时间跟空间的限制。愿你们平安。所以很多的神迹是在他肉身3年半的福音传福音的里面，是门徒不了解的部分。当他们正在高兴的时候，耶稣基督就有一朵云彩接到天上去。有声音说：“你们为什么要继续看呢？耶稣怎么上去，他也怎么会再来。”所以，对于我们有相信的人来讲，耶稣基督第2次要再来，第1次是来救赎，所有相信的人都可以得到这个福音。第2次来是审判，因着你的自己的抉择，神要做一个总结，来个审判。那进入使徒行传的时候，开始的时候，整个耶路撒冷教会充满了力量，因为神真的将天上的权柄给了所有的门徒，地上捆绑，天上捆绑。所以彼得在那个时候，突然之间可以请教一个天生就是瘸腿的人，他在美门前面看到他。以前彼得没有这样的能力，他们以前奉主的名出去赶鬼的时候，他回来报告说，有的鬼赶不出去，有些事情没办法做。主怎么跟他们说啊？有的鬼赶不出去，你们要禁食，对不对？有的需要禁食，他们听不听得懂啊？好像听得懂，也好像听得懂，对不对？也没有人问。那有些事情他做不到，但是经过复活的基督降临在他们每一个门徒的身上，彼得的权力就不一样。他们看到在美门前面有一个生来就是贪子，他看到彼得，因为那个时候彼得非常有钱。为什么有钱呢？因为所有的圣徒凡物什么公用，将自己的房地产卖了，放在谁的身上？使徒的身上。那彼得又被称为第1号的使徒，所以他在耶路撒冷是最有钱的人。所以那个摊子看到这个财主来了，就希望从他身上得些什么？得些东西，给他点施舍。那彼得却讲一句话：金银我都没有，我要奉耶稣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，叫你起来行走。这个天生是贪子的人，突然之间什么起来了？这叫做权柄，这叫地上捆绑这个黑暗疾病的权柄，天上就释放了这个权柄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当这么兴旺的教会，但是他们忘记了耶稣基督最后跟他们讲的使命：你们要从耶路撒冷、犹太全地、撒玛利亚直到地极。这些的使徒在耶路撒冷，大家很快乐，圣灵充满，一讲道就3000人得救，一讲道就5000人得救，所以每一个使徒都沾沾大喜。他们忘记了耶稣基督的使命，所以神就兴起了一些环境，让逼迫临到教会。那这边的逼迫啊，这个我稍微解释一下，免得基督徒或者不信主的人有些误解，以为基督徒啊，这个天生就是喜欢被虐待，对不对？逼迫一下他就进步一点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啊，神准许的逼迫里面必带有平安，明白吗？如果逼迫来到身上，你是不平安，你是害怕的，那不是来自神的。
那么要分别的灵很重要，不是什么逼迫你都照单全收，那你是一个没有长大的人。有的逼迫是来自撒旦，有奉主的名拒绝，阿们吗？来自神的环境一定带有平安，阿们吗？而且带有不害怕，因为在神的爱的里面是没有惧怕，所以你的环境来到让你害怕、让你不平安的，那我们要分别。所以不是基督徒就喜欢外面的人有事没事来逼迫你，我就不喜欢你来逼迫我，对不对？我希望你的称赞，对不对？让我服侍更有力量。所以千万不要误解这句话，千万也不要误解表面上的真实，有背后的经义是很重要的。字句是要你死的，经义才是要你活过来。所以这个逼迫的原则是神准许之下的逼迫，所以遇到很多的困难，很多的使徒，雅各就殉道了，彼得就被抓起来。但是彼得抓起来有没有害怕？没有害怕，他大声传福音，对不对？他有没有埋怨呢？没有埋怨，这是神准许，所以他充满了平安，更充满了力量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因为今天呢，这个《使徒行传》第8章有很多经节要读，我就想要不要读，但是不读也很奇怪，你要读又怕你觉得很乱，对不对？那我就有个方法，就是我读一节，弟兄姊妹读一节，那我再讲一下怎么读法，其实都要交流一下。你刚看到的标点符号，你就稍微停一下。我们不是比赛读得快，该休息一下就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读整齐一点，我们好好的来读，好吧？我读第1节。你们就读第2节，我们交替将它读完，1到17节。从今日起，耶路撒冷的教会大受逼迫，除了使徒以外，门徒都分散在犹太和撒玛利亚各处。扫罗却残害教会，进个人的家，拉着男女下到监里。腓力下撒玛利亚城去宣讲基督。众人听见了，就看见腓力所行的神迹，就同心合意的听从他的话。第7节，因为有许多人被污鬼附着，那些鬼大声呼喊，从他们身上出来，还有许多瘫痪的、瘸腿的都得了医治。在那城里就大有欢喜。有一个人名叫西门，向来在那城里行邪术，妄自专大，使撒玛利亚的百姓惊奇。无论大小都听从他，说这个人就是那成为神的大能者。11节，他们听见他，因他久用邪术，使他们惊奇。及至他们信了腓力所传神国的名和耶稣基督的名，连他带领就受了洗。西门自己也信了，仅受了洗，就常与腓力在一处，看见他们所行的神迹和大异人，就甚惊奇。使徒在耶路撒冷遇见撒玛利亚人受了神的道，就打发彼得、约翰往他们那里去。2个人到了，就为他们祷告，要叫他们受圣灵。因为圣灵还没有降在他们一个人身上，他们只奉主耶稣的名受了洗。我们最后一节一起来读来。于是使徒按手在他们头上，他们就受了圣灵。这边一直讲到惊奇，惊奇。神的力量在你身上的时候，你讲话会使人家惊奇，你做的事情会使人家惊奇，因为你有神的同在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我们要将8章的20到40节读完，还是我读一节，弟兄姊妹读一节。有主的一个使者对腓力说：“起来，向南走，往那耶路撒冷下加撒的路上。”好点，有时候我们这个读经节很重要。没关系，我们开始讲好了，有时间关系哈。我们继续讲到，在路上去，那路是旷野。
念先知以赛亚的书。圣灵对腓力说：“你去，别进那车走。”腓力就跑到太监那里，见到他念先知以赛亚的书，便问他说：“你所念的，你明白吗？”他说：“没有人指教我，怎能明白呢？”于是请腓力上车，与他同坐。他所念的那段经文说，他像羊被牵到宰杀之地，又像羊羔在剪毛的人手下无声，他也是这样不开口。他被围的时候，人不按公义审判他，谁能述说他的世代？因为他的生命从地上夺去。太监对腓力说：“请问，先知说这话是指着谁？是指着自己呢，还是指着别人呢？”腓力就开口朝着天上起，对他。两人正向前走，有了水的地方，太监说：“看啊，这里有水，我受死有什么妨碍呢？”腓力说：“你若是一心相信，就可以。”他回答说：“我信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。”于是吩咐车站住，腓力和太监两人同下水里去，腓力就给他施洗。从水里上来，主的灵把腓力提了去，太监也不再见他了，就欢欢喜喜地走路。我们一起再来读最后一节，来，请。后来有人在大沙中遇见腓力，他走遍那地方，在各城宣扬福音，直到该撒利亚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我们读完刚才《使徒行传》第8章，大部分的经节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使徒本来在耶路撒冷，他们与神的同在，充满了力量，所以每个人都非常的高兴。但神的心意不满足，因为神不是只有救犹太人，凡地上有气息的人都是神所创造的。所以神的儿子耶稣基督的宝血是为每一个人所流的。所以他不是只有救以色列百姓，所以他要使徒离开耶路撒冷，去犹太全地、撒玛利亚，直到地极。但是使徒忘记，我们人也会常常因着安逸的社会，因着安逸的生活，我们常常忘记了神在我们身上的托付。所以这些圣经告诉我们说，当神的旨意没有被遵行的时候，神会兴起一点环境，提醒我们。我们应该记得神的吩咐，所以这边告诉我们说，所有的人看见这些门徒有这么大的权柄，会不会有人嫉妒啊？有，大祭司就会不高兴，就会生气。这些加利利的小民，只不过是渔夫，怎么会充满这么大的力量呢？这么多人跟随他呢？就开始有逼迫来，捉拿他。抽他们、打他们，甚至放在监狱里面，甚至有些人像雅各宣告为主而死。但是这些逼迫在人看来好像是外在的痛苦，但是神却让他的教会越来越兴旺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说大教会受到大逼迫的时候，如果这个逼迫是神允许的环境，我们都会看见大大的复兴。这100年来，很多地方有复兴，有韩国的复兴，有阿根廷的复兴，有威尔士的复兴，也有荷兰的复兴，到处都有复兴。反而那些很安逸的西方国家，欧洲，以前都是打发宣教士出去的地方，现在反而很多的教会被财团收购了，变成歌剧院。很多的教会被收购了，变成清真寺。为什么？他安逸。欧洲人太舒畅了，所以欧洲人他们的眼目里面现在提倡叫做人道主义。什么叫做人道主义啊？就是要尊重大家，彼此尊重，这个好不好？好，尊重当然好了，对不对？彼此尊重大家，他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没关系。他喜欢搞同性恋，你就尊重他，不要麻烦他。这是人的宽恕。现在所有人突然之间改变了，在20世纪开始的时候，大家仇恨，一开始就发生了2次世界大战。那地区性的打仗，那就不要再讲。
21世纪开始，大家讲宽恕，哇，这好像觉得这个世界越来越美好了，人与人之间好像越来越有爱心了。但是刚好中了撒旦的诡计，反而在20世纪开始，人类在逼迫的环境之下，人觉得自己真的有限，需要认识神。但在20世纪末的时候，科学医学进步到一个程度，人都太舒服，饱饮的什么？保暖是隐喻，保暖不是饱饮。现在有很多莫名其妙的事情发生，一下子都想不到，就像索多玛和摩拉一样。说美国的 Benny Hinn 传道人，20世纪最伟大的传道人讲了一句话：神如果不审判美国，索多玛都起来抗议。现在的人，你看，真的任意妄为啊！在我认识的很多的朋友里面，都有知识的人。你只要反对同性恋，他就说你没有爱心，你思想落后。哎呀，这种话你不听也不行。大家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讲这些东西，不是讲蓝讲黑，就是讲性嘛，对不对？一性也讲同性恋。哎呀，有一次我就很有智慧的，有个人一直在讲同性恋应该尊重他，应该帮助他，哇，伟大的不得了的样子。他就问我：“律师，你的感觉呢？”我说：“啊，你这么赞成同性恋的，我给你建议，良心的建议。我说你家里有几个孩子？他说一男一女，鼓励他们做同性恋。这么好吗？要不要鼓励鼓励啊？要嘛，对。你这么喜欢，要鼓励你的孩子做同性恋呢？告诉你孩子，我从小我的志愿就写，我的志愿就是同性恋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爸爸赞成。他一听到我讲以后，他有点不悦，但是他是知识分子，他知道他是讲错。己所不欲什么？勿施于人。你不要说基督教，连念点书的人都知道这个道理吧？你自己都不喜欢，你到处鼓励人家是同性恋，这就是撒旦来的宽恕。撒旦来的宽恕啊！同性恋，你可怜他，你帮助他，没错。神也要讲到宽恕，但神的宽恕背后有一个条件，要悔改。阿们吗？神对任何罪都宽恕，你犯任何罪，神说来到我面前，我宝血洁净你，我宽恕你，但是不要再犯罪了。阿们吗？所以宽恕的背后是有个要求的，也不是无穷量的宽恕你，那个是来自撒旦的，那不叫做宽恕，那就叫放纵。这样就是真的有多少的放纵？我们的教育，对不对？学生动一动就在网站上骂老师，对不对？这老师都不敢教啊，反正别人的儿子嘛，你读不好就算了，对不对？随便。我们教会有几个教授说压力大得不得了，我现在做教授也有压力。对，以前我们读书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老师都非常尊重的，对不对？开玩笑的，老师要你死，你就过来活到明天啊！呀，那医学院收的学分多得不得了，你有一个学分被扣死的话，下学期你举个例子，你解剖没有过，你就不能修这个外科学。外科学没有过，你后面很多的系都不能修。你病理没有过，就不能生理没有过，不能生病理；病理没有过，不能生内科学，一直扣你，对不对？要你读个8年9年，所以老师权力很大的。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们有个老师啊，喜欢吃苹果。那时候苹果简单的不是，民国60几年苹果不简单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喜欢吃苹果。因为我是从香港来。很多同学跟我讲说：“儿子，拜托你去香港带个苹果过来给他好不好？众人所托啊，对不对？”我就带苹果啊，这苹果一过了海关，接什么？我是苹果啊，苹果不能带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说我不知道，对。那时候丢在那桶子里面会看，好多苹果在那边。那我就说丢了多可惜，我可不可以在这边吃完再进去？他说不行。那个时候不行，现在可以，对不对？所以民主还是有点进步的，对不对？以前是不行的，就丢在那边了，对不对？现在可以的水带过去，你试试水喝完可以嘛，对不对？他没有说一定要丢掉。我讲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每个人都会遇到一些不如意的环境。如果这个环境是来自神的，你就当它食物一样，让它吃下去，你就会长大。所以耶路撒冷教会遇到这么大的逼迫，
但是他们越来越兴旺，人越来越多的时候，12个门徒发现说，我没办法做这么多事情，所以他们在门徒里面选出7位执事，就治理这些教会的事情。其中有一位叫做司提反，这个人是被圣灵充满，智慧充满，大有信心，而且有好评心的。神就重用了司提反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但是一个被神用的人，有很多人不高兴，大祭司他们也不高兴，所以司提反就是为了神的道跟大祭司间有些辩论，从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一直讲到耶稣基督，在旧约里面所有的印证都推向耶稣基督。他问大祭司：“难道你们不知道这个事情吗？大祭司在社会上有地位的人，他们怎么会不知道？但是因为他们自己为了自己的好名声，他们却不相信神的话，所以就将石头将司提反打死。所以司提反是新约里面第一个为主殉道的教会的执事。殉道开始以后，整个耶路撒冷开始大迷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但是在逼迫的环境里面，反而使徒们、门徒们大家同心合一的祷告。在祷告里面，圣灵告诉他们：你们要离开耶路撒冷，完成神的使命；你们要去撒玛利亚，你们要去犹太区，你们一直要到地极，做神的见证。所以在逼迫的环境里面，发现教会越来越兴旺。所以宇宙掌权的是我们的神，阿们吗？阿们。神坐着为王。所以当你真的相信这句话，其实很多的事情临到我身上，其实也没有这么大了不起的事情。但是如果你不相信这句话，稍微一个咳嗽、感冒，你就会怀疑自己有肺病，就会癌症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真的明白这句话的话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其实真理就让我们得到释放，生命气息都在神的手里面，阿们吗？阿们。生命气息都在神的手里面，我们只不过尽我们人该做的知识去配合就是了。有病就看医生，肚子饿就吃饭，这是地上的事情嘛，对不对？天气冷就加件衣服，对不对？再热一点开个冷气，这大家都懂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属灵认识神到一个程度，这个也是正常的行为，对不对？心情好了去看场电影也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一直有人跟我讲说要去看《少年派》，我连那个名字都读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我看到这个广告里面都是一个船上面有只老虎，有个人。对不对？我现在我去看一打瞌睡，果然一去看就打瞌睡，对不对？知道姊妹在旁边推我，推到最后哇，风浪起来的时候才醒过来，对不对？主啊，救我！太高深了，就不太懂他在讲什么，对不对？有老虎跳下去，他跳上来，对不对？这个虎在船那边动来动去，我现在再摇一下就掉下去了，对不对？棍子推他一下就下去了，不知道这个太高深的学问，不太了解啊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教会从耶路撒冷受到逼迫，神却行出他的神的旨意来。其中有一位的领袖，就是7位里面有一位叫做司提反，刚才已经殉道了，还有一位叫做腓利。腓利被神突然之间从耶路撒冷带到撒玛利亚。撒玛利亚是一个什么的地方？耶路撒冷的人，犹太人是看不起撒玛利亚的。我们知道，在大卫王的时候，在整个以色列帝国是最强盛的时候。当他儿子所罗门的时候，真的强盛到一个程度，连东非国家的女王都要来参拜他，要来听他智慧的话语。但是所罗门是一个会讲做不到的君王。他讲到，他写的圣经里面写的很重要的几点，一个就传道书、箴言，对不对？雅各年轻的时候他写雅各，所以你看所罗门写雅各的时候都是卿卿我我、爱与爱之间。我的良人啊，你何等美丽，对不对？你的眼睛像鸽子眼，对不对？我以前看不懂为什么鸽子眼就叫美丽呢？原来这是这个黑的比白的多，鸽子是黑的比白的多，就叫漂亮。
后来我知道看女生哪个女生漂不漂亮，就看到黑的比白的多就是漂亮，白的比黑的多就是不漂亮，因为鸽子也是黑的比白的多。但是当年轻的时候，他很后宫佳丽5000人，就是所罗门绝对是不是个活得快乐的人。你想想看，我们一个太太对付一个岳母就痛苦了，对吧？还有对付5000个岳母，这哪个男生痛苦死了？这所罗门怎么会有智慧呢？他的智慧只能讲不能做。所以年轻人他想雅各小的写了以后，他发现说，年纪再大一点以后，他发现说他要写箴言，他劝告他的后代，劝告他的儿女们要离开。不要看外貌的漂亮，要看他内心的敬畏。所以箴言里面一直教导，一直教导。到年老的时候，教导孩子听不听啊？你自己的这个德行的，还要我听你讲没有用啊，对不对？孩子不听，最后就写传道书，虚空的什么？虚空。所以所罗门生命从年轻的时候写的，中年到老年写的完全不一样。写的传道书有没有效？没有效。他的儿子。有没有听他的？没有听他，也不听他大臣的，硬要加强重负。他的大臣跟他讲说：“你父亲大兴土木，现在环境很好，大家不要再这样子了，我们大家应该与民同姓。”这个罗伯安不听，儿子不听。他说：“我做王，我话了算，我要加重这个劳役，大兴土木。”你说反对党就起来。耶罗波安起来，就本来一个统一的国家一分为二，北国跟南国，南国的首都在耶路撒冷，北国的首都在撒玛利亚，所以撒玛利亚来源就是这样子。那最后南国、北国亡于亚述，南国亡于巴比伦，两个国家的亡了以后，将所有有地位、有钱、有知识的人都被俘虏到巴比伦去，留下贫穷。没有办法逃不掉的人，在撒玛利亚，以这些撒玛利亚人跟当时的亚述帝国的人，或者巴比伦的人，或者当地的迦南七族一起通婚。所以撒玛利亚人给犹太人看不起，因为他们血统不够什么纯正。所以你看到新约圣经里面讲的时候，当耶稣基督去井旁边遇到撒玛利亚妇人的时候，耶稣就问他：“有水喝吗？”撒玛利亚夫人怎么说？你是犹太的夫子，怎么样向我一个像撒玛利亚夫人拿水喝呢？那耶稣说：“你知道我是谁，你就一定给我快点水喝啊！”因为撒玛利亚夫人就是讲了我的祖先雅各事件井啊，你就会越读越不明白了。又是撒玛利亚，又是我的祖先，那祖先雅各那不是跟犹太祖先一样吗？那你前面听到我讲，你就知道这个历史的过程，对不对？他们也是亚伯拉罕的子孙，只不过血统不够纯。所以撒玛利亚不是犹太人愿意去的地方，但是神说撒玛利亚也是我创造的人，我也要拯救他们。所以门徒腓力第一个去了撒玛利亚，去了那边，听到在当地宣扬基督的福音，里面有一个人叫做西门，专门行邪术。现在庙里面，你知道为什么有人拜呢？因为有点灵，同不同意？同意。同意吗？如果庙里面一去拜，早上拜晚上就死掉了，那谁敢去拜这个庙？对不对？本来是求工作的，一去了以后马上工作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这种庙没人去拜，黑暗还是有它的权势，所以要捆绑地上黑暗的权势。阿门吗？阿门。如果黑暗没有权势，你捆绑它干嘛呢？你不能捆绑这个马麦克风嘛？这个死的东西嘛，不需要捆绑这个桌子嘛。那个老虎你才要捆绑它，因为你不捆绑它，它会吃你嘛，对不对？亲爱的姊妹，所有属灵的真理，你要立体去看。如果你是看点、看线或者看面，你对真理全部都误解掉。每一个行业，在地上的行业，如果你到了最高卓越的概念的时候，不管是投资学、运动学、法律学、医学。什么样子的情形，到了最高点的时候，你都要用立体去看这个事情。你用平面看的事情，一定会有很多的错误百出。所以腓力是其中一个，他去了撒玛利亚，连那个行邪术的西门都相信。
所以神的力量在你身上，其实没有一个敌人能够在你面前能够站立得住，也是神给我们的权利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使徒在耶路撒冷兴旺，在撒玛利亚也开始兴旺。有一些门徒在耶路撒冷听到说，撒玛利亚不是我们犹太人跟他很亲的关系，他是让我们看不起的人，怎么知道有神的灵在那边呢？就是他们打发2个伟大的使徒，叫彼得跟约翰去了那边。彼得、约翰去那边一看，果然撒玛利亚跟耶路撒冷一样，充满了神的力量，充满了神迹。就问他们：你们有没有受到圣灵的洗啊？他们说还不知道，不知道什么叫圣灵。所以2个使徒按手在这些门徒的上面，圣灵马上降下来，这叫权柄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彼得跟约翰信的神跟我们信的神一不一样？一样。神给彼得跟约翰的权柄跟我们是不是一样啊？一样。我在第一堂讲过，我们都是全业的主人，就是神给我们所有的产业，我们是全部承受，不是只有承受部分的产业，我们是全业的产业。但为什么我们今天没有办法像彼得、约翰这么有权柄呢？因为我们还没有长大成人。在耶稣基督定十架之前，彼得也没有这个权柄，因为他还没长大。当你的权柄给一个没有长大的人，就非常危险，就非常危险。一家公司，你不可能交给一个不成熟的 CEO； 一个国家，你不可能交给一个不成熟的总统。同样的道理，神给我们的权柄太大了，地上很广，天上很广。你想这句话，神有对我们有多么大的尊重呢？不是说天上捆绑，地上捆绑，这句话反过来讲就一点价值都没有。神不捆绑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只能讲一讲，对不对？但神说刚刚相反，你捆绑我就捆绑，因为神对我们有多大的信任呢？这个权柄大不大？大。这古时候这个是七省巡抚啊，阴差大臣，你知道吗？7个省都管他管的。他拿了耶稣，拿了这个皇帝的尚方宝剑啊，去到那边都可以在先斩后奏，对不对？威风的不得了啊！这敲锣打鼓，当，巡抚大人到了，对不对？大家回避啊，对不对？有冤申冤啊。我们看过这种历史的故事，你看，他拿着地上皇帝的宝剑，都有这么大权柄。今天我们拿的是手上是谁的宝剑？天国的钥匙。天国的钥匙。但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事实上，神还不敢将这么大的权柄给我们，因为我们没有长大，所以我们必须要长大。我们要懂得神的仁义，懂得神的心意，什么是神要我做的，什么是神不要我做的，这个需要学习。我今天跟小组的时候，跟我的弟兄姊妹讨论，我们在开刀的时候，整个过程都充满了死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的疾病是非常困难的，尤其是一些致死的病，你必须要去处理很深地方的一个淋巴腺、一个血管。因为这种地方你不小心，你动到血管，你会延长你的手术时间。如果你不坚持到底，你就没办法清理得非常的干净。你可能觉得说那个，尤其是胖的人，所以很胖的人就是麻醉费多一点，对不对？也不容易麻醉，对不对？你的胖的人那个肚子比较深，对不对？手伸下去也比较困难。那你不坚持的医生怎么了？就是看到里面还有个淋巴要拿的，但是太困难，进去没有碰到血管，你不坚持就不拿，那他就复发了。你了解吗？很多事情都一样。你做奥林匹克，你去做一个最厉害的每100公尺跑也好，跳也好，游泳也好，你只有一个瑕疵的动作没有改过来，你就不可能破纪录。你从100公尺15秒变成12秒很容易，你从11秒变10秒就非常困难。以前大陆有个叫刘翔，听过吗？这个跑田径呢，都是黑人的天下，对不对？亚洲人根本没办法跑。刘翔是110跨栏里面在亚洲区的纪录保持人，但是他一遇到其他的黑人出去比赛就会输，因为他有个小缺点。最后他找了个德国的教练，将他的缺点一改了以后，
就拿冠军。千分之一，最好的东西，你都要摆上最大的代价。阿门吗？阿门。我们要得到神的权柄，我们一点点的缺点都要出去。你的能力，你的权柄就不一样。所以在做每个手术的时候，我们要坚持，要弄干净。坚持就有冒点险，对不对？你坚持爱耶稣，要不要冒险啊？不要冒险啊！家里人反对你啊，太太不信主，太太反对你；丈夫不信主，丈夫反对你，对不对？你家里全部的人都是不信主的，吃饭的时候要不要坚持祷告啊？你祷告饭就拿走了，你会遇到这种困难的，真的。那我们在台湾还好啊，如果在一些回教国家，你相信耶稣就拉出去这个法条啊，对不对？这印度也是一样啊，就晚上就用火烧你啊。坚持需要付出代价，阿门吗？所以我们要看见荣耀。所以为什么我每次祷告的时候，我都跟他讲荣耀，荣耀。信耶稣不能靠热心，热心会减掉。你只有看见神的荣耀，你才会走。阿门吗？阿门。你看不到荣耀，我跟你讲，你不是很辛苦的。热心一下子坚持不了多久的，你一定要看见神的荣耀。你看要看见神的伟大的荣耀，这个荣耀与我有分，你才能够坚持下去。在大逼迫的时候，你仍然像腓力、像司提反一样。所以这个腓力也在撒玛利亚大喜，你的门徒一祷告，所有人都被圣灵充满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第4个，除了耶路撒冷、犹太、撒玛利亚、犹太全地，神的旨意要传到地极。所以这边举了个例子，教会扩散到埃及、阿伯。这个地方在哪里呢？以前我们都以为说在伊索比亚，后来我查了点资料以后，我发现不是伊索比亚，其实很多我们都讲错了。很多地理，因为我们不是地理学家，我们都以为是埃及亚伯就是伊索比亚，其实不是。埃及亚伯在古时候应该在埃及跟苏丹之间那个地方。所以我是查了，我以前以为说埃及亚伯就是伊索比亚，后来发现不是，那不是就改了。应该是在埃及跟苏丹的中间，因为就是在东非这个地方。你的腓力去到那边，腓力因着顺服，如果腓力不顺服，神能够搞错我下次耶路撒冷，你要带我去撒玛利亚，要带我去非洲，你有完没完啊？对不对？腓力不尊重啊。我们今天服侍神还不是一样，对不对？一下子这个。有事情，那边有服侍，这边有服侍，那边有服侍，哇，又领队又这个经脉，哇，忙死了，对不对？神力有完没完，累死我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会这样想。当你真的看见神的荣耀的时候，应该的态度上，我好久没有敬拜，还没排到我，我好久没有讲道了，都没被排到我了。你的服侍的心态不一样，就像打篮球一样。有没有人一个天生喜欢坐在冷板凳的？他为什么不愿意坐冷板凳呢？因为他看到出场的荣耀，阿门吗？盖掉火锅啊，扣篮啊，荣耀一大，薪水就高啊，对不对？他看见了。如果出场，就像那个以前罗马的斗兽场一样，一出去被老虎吃的，大家坐冷板凳啊，对不对？谁想出去？所以你要看见。你做任何事情，你要看见，你没有看见，我跟你讲，很难强迫你，真的很难强迫你。你要看见，所以没有人喜欢打篮球，来到前面换了衣服，喜欢坐冷板凳。那我们今天基督徒也是这样，你既然用神的宝血洁净你、洗净你，让你来到服侍他，你坐冷板凳，你不应该讲话吗？教练能不能带我出去打一场？应不应该有这种态度啊？应该。应该，除非你不知道这个原则。你应该有这个态度，阿门吗？你不是说教练呢，我打了这么久，叫我下来吧？有这种球员吗？林书豪在上面打得很高兴，对不对？下来还被下面他的粉丝骂了，对不对？最后打3分钟就下来，继续给他打，对不对？亲爱的姊妹，你要看见，连打篮球的人都知道在球场上的荣耀。你奔走天路，如果没有看见神的荣耀，你是何等的凄凉！你遇到任何的困难，你都会逃。你不想服侍，为什么他不服侍？
做篮板的人从来没有讲说，为什么我要去打，我要去打。打球人从来不会说，为什么他坐在那边这么舒服，我要下去做，我要下去做，没这种人，因为他看见荣耀。天父姊妹有没有看见？所以神的儿子耶稣基督给保罗的指示是什么？就去看人的心眼。保罗的指示就开眼睛，让你心眼被蒙蔽了时，他看见眼睛。我们只有心眼被开，我们才服侍乐在其中啊，否则你的服侍就带有重担了。亲爱的姊妹，话都非常的严谨，因为关乎我们有没有得奖赏。对不认识神来讲，这个话非常的重要，也关乎你永死跟永活的问题，不是随随便便。今天你吃汉堡、鱼排、鸡堡随便没有问题，今天不是。今天不是鱼排跟鸡排的关系，而是永生跟永死的关系。说为什么这么严？所以因着腓力的顺服，腓力没有埋怨神，说耶路撒冷要交给撒玛利亚，撒玛利亚要交给非洲。腓力没有埋怨，腓力说主说起来，他就起来；向南走，他就不敢向北走。所以直到耶路撒冷走到加沙那边去。那个时候耶路撒冷到加沙，现在很热闹啊，对不对？飞机大炮都在那边打仗啊，加沙走廊。以前是旷野，以前没有多少人住。2000年前那个地方是很凄凉的地方啊。他需要下去，我们再看下一章。因着腓力的顺服，神得到一个成熟的果子。这个果子是埃提亚伯女王甘大基手下的一个总管民妇，就是现在的财政大臣、财政部长。腓力如果不顺服，这个人就不能得救。这个人不能得救，这个是有影响的人，他是财务大臣，他去到埃及亚伯的时候，将福音传到整个国家里。所以因着一个人的顺服，福音从一个人传到一个国家里面去，就需要有成熟的果子。因为这个人是寻找真理的人，你跟一个不认识神的人，他不愿意的人也很辛苦。你这个是个太监，我们再看下一章。这太监呢，看到腓力啊，去到那个地方遇到他的时候，太监在看什么书？不是，他是财务大臣，他不是看一本就是说100天致富，不是这种书，也不是说投资36招，也不是这种书，他在看什么？看以赛亚书，这样奇怪，对不对？医生不看医学书，在看创世纪，对不对？这样奇怪，在创世纪里面就教你怎么开发，这个是以后跟你们讲啊。现在跟在顺服的使徒面前，这个太监，他从哪里来啊？他是从伊索比亚跑到哪里？那不是伊索比亚，从埃提亚伯跑到哪里去啊？跑到耶路撒冷。埃提亚伯以前叫做古时，跑到耶路撒冷做什么呢？要去认识这个神。但是以色列的法条规定，在申命记第23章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第1节规定一些事情：肾脏受伤、被阉割的人都不能进耶和华的殿。所以他虽然有这个心想去认识神，但是以色列的法条不准许他认识神。新约不一样，神特别打发一个大人的使徒，叫做腓力，去个人跟他传福音，个人真理正常班。腓力就问他：“你读的你知道吗？”他说：“没有人教我，我怎么知道？今天讲的羊被宰的宰杀是指谁呢？”腓力说：“就指耶稣啊！”他突然间通了。一个人愿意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传福音，一个不认识神的人，他只要愿意，我跟你讲，神的灵在里面一下就通了。如果你不愿意，我跟你讲，一个随时问出几百个问题出来，你就不相信。所以愿意很重要。病人来给我看病，他愿意的话，问题很快就解决。他不愿意的话，让我不要打针，我要吃个药好不好？你吃药不行的，这没有这个药，我就要吃药，你试试看嘛。有的人说我不要吃的，我用贴的；有的说我要贴的，黑色的不要，我白色那个才要，对不对？那根本就是他在做医生嘛，对不对？他才能够明白我怎么看病呢？我们一样，神跟我们讲这个，你就顶这个讲那个顶这个，神说好了，你用脚踢刺嘛，脚踢刺谁痛啊？刺不痛的，脚痛啊。这是圣经里面讲的例子啊，你以脚踢刺是蠢的。我们只有在神的面前谦卑，神我不明白，
我们可以不明白，神我不明白，请你找人来帮助我。所以这个太监不明白，神就找腓力去帮助他，阿门吗？阿门。他一讲就通了，因为他有愿意的心。人不愿意，就是讲保罗在你面前你也信不了主。人要愿意谦卑在神面前。宇宙的神这么伟大，我在你面前像什么？我只不过是尘土。你怜悯我，让我明白你的心。所以去到的时候，我们再看下一章。讲完，耶稣就是那个羔羊，宰杀之地去。这个太监一听就明白，腓力马上跟进。太监说：“这边有水，我们来个受洗吧。”腓力说：“不行，我找彼得来替你受洗。”那就福音传不到那边去，对不对？腓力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就受洗，就受洗。你说不行，我们主任牧师不在，你要等着了。那个时候没有主任牧师。我讲这个话的意思是什么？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环境跟光景。刚刚信主的人，他心里面是非常的脆弱的，阿门吗？神要将他带到神的国度里面，撒旦要他永远灭亡。只要他口里承认耶稣基督是救主，心里相信他从死里复活，此人就必要什么得救。你就有权利将他归给神。你当时不做，当然我们可以。如果他信仰很坚定，比如说我们教会3个月以后要受洗，你可不可以？他说可以，那没问题。你要为他祷告，让他这段时间不遇见试探。但是因为他的工作，他已经摇摇摆摆，他好不容易说愿意，你又不跟他受洗，受洗怎么过红海呀？你还将他放在埃及，他很容易跟埃及人在一起啊，是不是？你受洗的过了红海，就进入迦南美地啊。一进入迦南美地以后，就开始像米利亚一起就跳舞敬拜神。所以立即的跟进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真理。从使徒行传里面看到，太监就将福音从东非传到下面又改了，是埃提亚伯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最后的结论：教会受了大逼迫。我们今天在台湾传福音太容易，也有受到任何的逼迫，但是我们却没有像腓力、司提反这种对神的认识，没有这种权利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年，伊利兄一直说我们的小组要扩展。我上个礼拜在这讲，小组不是等着人数够才去扩展的，不是。如果小组里面只有2个人，2个都能够做独当一面的小组长，你就应该分组。你不是等到20人才分组，我跟你讲，你永远等不到20人，因为这不是神的旨意。神的旨意只要有器皿，你就要分，阿门吗？你有器皿就要去用，不是等人数。一个器皿，保罗兴起来就可以写新约圣经2/3；一个器皿，摩西兴起来就可以带以色列人出埃及。神没有说当以色列人多了200万人我才救你，不是，没有这个句话。只有保罗、摩西这种神用的器皿出现的时候，神的施工就可以做。人数不是问题。只要你顺服，人数是自然的现象，天天加给你。所以我们今天不需要为主宣告，不需要说你信耶稣就关到绿岛去，没这种事情。那我们更要谨慎。我们再看下一章，我们要顺服神。这个命令给彼得、给约翰、给司提反、给这个腓力，这个命令一样是给我们，阿门吗？所以我们今天在开始的时候应该立地行事。你今年要带几个福音朋友来到教会，跟他认识。你做你的责任，他不信主那是他的事情，你没办法强迫他，你没办法强迫他，神也不强迫人，因为在强迫里面就带有惧怕。爱既完全，就要将惧怕除掉。如果我跟我的儿子讲说，你再不讲的话就没饭吃，要赶出去，他就惧怕，他惧怕没有办法不顺服你。这不是有爱，真正的爱是他心里面自动自发看见父亲对孩子的爱。今天传福音是我们的责任，让他生长是神的责任，明白吗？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应该有个目标方向。我们做地上的工作都有个 quota， 有个目标。你的公司小到2夫妻做的，
工作，你也想，我们今年应该比明年最赚20%。你大型的公司一定说，我们今年的预算要做到多少，税后要赚多少钱，我们今年大家可以分多少钱。地上的人都有这么有计划，教会却很少谈到计划的事情。你应不应该在今年在神的个人祭坛面前跟神说，我今年应该带多少人来教会？我可以跟多少人传福音，让他来信主？这是你的目标。人定了目标，求神成全。那你说不成功有没有关系啊？没关系，还60度有补考，你知道吗？基督徒眼睛一闭就没补考了，全部要交账，再后悔就没有了。但是我们有气息信是神就给你补考嘛，没有关系嘛。就一下子标的太高，我们小组里面有个姊妹一定说我今年带100人，讲的时候大家都笑，我一点都不笑，我就鼓励他，我说姊妹照着方向走，到年底了他带不到100人，那你一开100还差好多，对不对？你的太太问我讲，弟兄不要罚我，这姊妹很可爱，对不对？我说怎么罚你？他说不知道，我说不会的，你有愿意做的心，神都蒙悦他，也是第一句话。下面没有下面一句话，那这个奖赏是讲，但是姊妹话很重要，不能随便讲。所以大家的学习是两面。我鼓励你，我不定罪，我不会说你乱讲，我不取消你，不会。你真有个心愿，神纪念你。我们需要长大，对不对？一个孩子，他会跟爸爸讲：“爸爸，当我长大的时候买部飞机给你，好不好？”那你一听就知道这个有点乱讲，以为是你乱讲，不会呀、啊。你说乖，爸爸要跟你坐你的飞机好了。到了20岁还会讲这种话吗？那第2年买不到飞机了，爸爸对不起，我买不到飞机啊，没关系，你买个模型也可以，比较大一点来包容。所以你立志可以的，立志要我们人来立，阿门吗？立志行善由得我师，你要来立呀、不是神给你扩大，你要来自己立呀、今天如果我们每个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坐在这边200多300，我们的立志今天，我们要带多少人我不知道，你祷告看看。你不要太高，做不到；你不要太谦卑，一个。我跟你讲，你今年只为1个人祷告，你一定会失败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不听，你就没有。你知道吗？最好的建议，我就跟大家讲，5个到10个带到教会是可行的。你的10个里面有1、2个信主，你是可以立方向，你是做得到的，对不对？像胡永康不一样，他今年收入有300万，他是5000万，跟我们不一样。胡永康都会说主啊，我今年业绩是10个，那他一定很难交战。所以每个人不一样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今天最后的信息，鼓励大家对神又有标杆，阿门吗？有具体的标杆，阿门吗？不是随便乱讲的。主啊，帮助我，主每天在帮助我。我们有明确的标杆，我们去低头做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今天中午你再次告诉我们，我们在你的面前侍奉是何等的荣耀。主，你是大能神，你是彼得雅各的神，也是我的神；你是亚伯拉罕神，以撒的神，雅各的神，也是我的神。主啊，你的权柄没有减少。主，但愿我们更多的认识我们的神，让我们可以长大成人，承受神给我们的产业。主，你祝福教会，让教会今年开始充满传福音的热情，让在这边充满了传福音的热情，在这边充满了神圣灵的权柄。主，有病的来到这边祷告，病就得到医治；有贫穷的来到这边就有祝福；有心里悲伤的人在这边就得到释放。主，因为这个权柄，你从来没有改变过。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的神也是我的神。主，我们感谢你。我们将荣耀、权柄、国度来归给你，直到永永远远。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。